台湾的就业环境啊，就两个东西，一个就是科学园区嘛，就进去就是当，讲好听一点叫做科技人才，讲难听一点就是技术员嘛。那另外一个是什么？是观光。这个这次我们这个新冠疫情导致这个观光就很受挫，所以基本上台湾已经没有什么好的就业环境了。台湾的失业率也很高，台湾的工作也很难找。这次不仅仅是中国的媒体在这样宣传，甚至就连台湾本土的年轻人都直接跑到中国的抖音上来叫苦连天了。甚至有些台湾年轻人直接喊出了“只有两岸统一才能救台湾”这样的革命口号。废话不多说，我们先来看一下台湾的年轻人是怎么说的。哈喽，大家好，我是陈瑞，是一个台湾学生，来自省会台北，目前在台北学习。关注我，台湾陈瑞的凉拌茶，用中国心讲中国故事，带你看真实台湾。我们台湾省的毕业生真是叫苦连天呀！台湾省内的中小企业真的是苦不堪言，很多劳工都已经开始放无薪假，所以今年的毕业生真的是毕业即失业。在上个世纪八九十年代，台湾有过那么一段经济腾飞的日子，号称亚洲四小龙，前眼角目。30年前，我们的老师大学刚毕业，一个月能赚5万台币，而30年过去了，大学毕业生的工资不仅没有涨，甚至能拿5万块钱就已经很不错了。30年前的物价是什么水平？而现在的物价又是什么水平？工资不涨反而倒退，那生活水平当然是下降了。曾经的台湾省，一对工人夫妻就可以靠工资养活一套房子、一辆车，再加2个孩子。今天台湾省的年轻人连养活自己都困难，更别说养家糊口了。所以也间接导致台湾省的生育率如此低下。所以是一边工资低下，就业困难，另外一边企业又招不到人。工资低，民众没有多余的钱去消费、去生小孩、去创造新的人口，而企业因为没有人去消费、没有新生人口，导致赚不到钱，赚不到钱也就开不出高的工资，陷入了这么一个死循环。同时呢，因为曾经广设大学，台湾省2300万人口却有155所本科大学，学校多了，但学生却越来越少，于是就有很多私立学校招不到学生，濒临倒闭，只要是个人他们就愿意收，所以就有了七分上大学的故事。大学生是越来越多，但经济发展的速度却跟不上大学生增长的速度。很多原来考不上大学的人进了那些快倒闭的私立学校，摇身一变成了大学生。但清华大学的毕业生和普通二本的毕业生都是大学生，他们的质量能一样吗？所以台湾大学生的平均薪资水准被这些私立大学的所谓大学生也拖了后腿。但好在台湾省现在的最低时薪有160台币，可以够这些人生活。想想过去30年大陆的经济发展是多么的迅速，工资又是翻了多少倍都不知道，两相对比，台湾经济原地踏步，甚至是倒退。所以根本原因还是在于经济发展，但归根到底还是因为台湾省某些人肆意妄为，倒势逆行，为了他们的个人利益出卖我们整个中华民族的利益，挑唆两岸关系，制造对立，好好的中国人不做，非要做外国人的狗。我们中国拥有14亿人口，是世界第二大经济体，经济高速发展，身为中国人却不投入我们祖国伟大的建设，给外国人当狗能比建设自己的家园发展更好吗？这才是台湾社会种种乱象的根本原因。统一是历史的必然趋势，也是人民的必然选择。某些人如果一直执迷不悟下去，那么等待他们的就只能是历史的清算。只有统一才能救台湾，而要实现中华民族的伟大复兴，也必须要统一。刚才这位小伙子，他口中所描述的台湾是否真实，这我并不清楚。但我有一点可以肯定，只有两岸统一才能救台湾，这句话纯粹就是扯淡啊。这句话说的就好像是中国大陆有很多就业岗位可以解决台湾年轻人的就业一样，这纯粹就是胡说。现如今的中国就业压力有多么大，大家应该都是略有耳闻的。中国自己的大学生都找不到工作，无奈之下只能去送外卖当保安。而且远远不止如此，就连中国的硕士毕业生月工资都只有2500人民币而已，而且还要做六休一，每周只能休息一天，真的是当牛做马呀。现如今中国的年轻人提起就业两个字，根本就没有办法像这个年轻人一样侃侃而谈。中国年轻人提起就业这两个字，都是泪水止不住的往下流啊。废话不多说，我们一起来看一下真实的中国。我看到大家很多都说我脱不下孔乙己的长衫，我承认我确实脱不下了，因为
因为我花了十几年的时间，本科研究生我就花了7年的时间，每年的学费有10800。我就是我在面试完面对这样的2500块钱的工资，就是大家说我昨天大家说我只配有2500块钱的工资，我承认我确实就是在大学的时候只顾学习的，我只脑子里面只想着拿奖学金，因为我家庭条件不好，我就想让家里减轻一点负担，然后我也可能没有什么脑子，我不会去搞点什么事业做，就是只会做一点点的兼职，然后就是也没有什么工作经验，所以出来找工作，就是那些 HR 问你有没有工作经验的时候，我确实是没有，所以你们说只配得2500的工资，我承认我什么工作经验都没有，然后还有就是我是江苏人，我来沈阳这边我不想回家，是因为我回家那些就是亲戚就会问你在哪儿工作呀，你读了花了那么多钱读了一个硕士，就是工资拿多少呀，然后一些亲戚的话就挺刺耳的，所以我不愿意回去。我刚毕业的时候我7月份考了一个编制，就是24届的应届教师编，我进面试了，面试第4要2个人，我没过，就那段时间也挺内耗的，我就是不想考了。发这个视频不是想让大家同情我，我就是想问一下大家有多少是真正的走下的那个高台，脱下长衫去接受低薪的普通的工作。看到了吧，刚才这位女孩可是硕士文凭，月工资2500块，每周做6休1。怎么样，台湾的朋友们，想不想来大陆挑战一下每个月2500块钱的高薪？而且我还要告诉你，你不要以为现如今中国消费水平很低，你随时都可以买一张机票或者买一张小三通的船票来中国厦门体验一下，体会一下中国的二线城市是怎样一种消费水平，你再感受一下每个月2500块钱人民币究竟够干些什么的。所以说嘛，只有两岸统一才能救台湾，这纯粹就是一句笑话。如果有朝一日两岸真正统一了，那么只可能出现一种必然的结果，那就是让所有的台湾人也体会一下什么叫做996的福报。那么话说回来，像是这种降智的影片，像是这种胡说八道的视频，在中国大陆真的非常有市场。大家可以看一下底下的评论，中国老百姓都认为这位年轻人发表的评论非常有水平，大快人心呐。话题聊到这里，有些朋友可能要发表不同意见了，说是一个年纪轻轻的毕业生，没有任何工作经验，月薪拿2500人民币，这是非常正常的事情，等将来他工作经验丰富了以后，就可以日进斗金，前途无量了。而且我还听说，现如今的台湾有很多工作经验非常丰富的中年人也找不到工作，真实情况是这样的吗？我们先来看一下接下来这条影片。大陆也有过了中年很难找工作的问题吗？大家好，台湾正在面临中高龄失业的高峰潮，不管之前是做什么工作的，到了40岁一旦失业就很难在原来的领域找到工作。但是另外一方面呢，因为少子化的关系，很多行业过去都以年轻人为主的，现在也开始接受中高年纪的人了，例如是便利店的店员，因为这个工作薪水不高，但是事情呢又多又杂，所以要养家活口的基本都不会来。另外店家本身也不排斥找年纪大的大哥大姐来，他们的动作虽然慢，但是他们态度好又比较热情，所以很多中高年纪的失业者很多都会来超商上班。大陆40岁以上的人通常都会找什么工作呢？刚才影片中这位台湾大哥所描述的是否真实我并不清楚，但是现如今的中国中年失业的情况真的非常严重，而且非常普遍，而且作为一名中年人一旦失业以后，就算你想进超市里面工作都非常困难，因为在超市里面是要搬货理货的，是要搬搬抬抬的，
其实我这种年纪，我这老腰根本就承受不住。而且现在市场上有那么多年轻人都处于待业状态，你这老胳膊老腿的，谁用你啊？废话不多说，让我们一起来看一下中国的一线城市，中国的北京真实就业情况是怎么样的。给大家说一下现在北京的就业形势，我是今年二月底离职的，到现在一份工作没有找到。啊，听起来很离谱是不是？我四肢健全，头脑发达，我为什么找不到工作？是不是我有问题？我和大家说，还真不是我的问题。现在招聘市场就犹如是十个人抢一个凳子，这十个人呢，他的学历、他的经验都是上乘的。以前北京的招聘市场好到什么程度？就是我在地铁上，我改一下我的简历，我下了地铁，就有不少于十个招聘方找我。但是现在属于一个什么情况？我的简历改了又改，吹了又吹，然后放在这个招聘市场上面，我主动联系100个人，只有2个人回我。好多人问我，这么久不上班了，你不焦虑吗？刚开始不焦虑，但是到现在有点焦虑。但是我又想到招聘市场现在又这么的畸形，我又有什么可焦虑的呢？这招聘方，他现在不仅要求你的学历、你的年龄、你的婚姻状况都需要满足，在一个特别完美的状况之下，他才会往下考虑。像我的这个岗位，新媒体运营，他希望你一进公司可以一人身兼数职，就是说我又能做运营，我又能做编导啊，又能做拍摄，又能做剪辑，又能做后期客服。然后我做了这些工作之后，我还要把这个账号做出成果。这不仅仅是一个牛马可以干的事儿了，这简直就是一个黑工。但试问谁做了这么多工作又能有效果呢？我不知道。现实情况就是这样。现如今的中国，作为一名中年人，一旦失业以后，你再想找工作比那些年轻人要困难得多。因为你可以设想一下嘛，假设你是用人方，有那么多年轻力壮的小伙子都来应聘，谁要你这老胳膊老腿干什么用呢？而且不仅如此，现如今很多中国企业在招聘的时候直接就已经开出了年龄要求，35岁以上的人家都直接不要，彻底免谈，更别说你这40多岁的中年大叔了。而且现在不仅是中国大陆有年龄歧视的风潮，现在这股年龄歧视的风潮已经传到了中国香港。废话不多说，再来看一段影片。不要把现在内地有一些我真的觉得看不过眼的一种职场文化不要带到香港。最近我们帮内地某一个非常大的一个手机品牌在香港去做了一个招聘，我们非常的惊讶，把内地一些招聘的我觉得是一个非常不好的一种习惯拉到香港。首先第一，对年龄35岁以上不看，包括在香港。而且招的不是什么产品开发，如果产品开发我是能理解的，因为你需要跟年轻人比较有共鸣，但是你招的不是这个岗位。第二，居然不是那种我们所说的 permanent role， 是 contract， 2年1签。如果你早一点跟我说这个是 contract role， 我们是不会浪费时间。但问题来了，我们现在找的那一个香港人他是30岁，你们本来35岁以上就不要了，现在你30岁给他2年1签，那是什么意思啊？到了35岁你就不要人家了吗？那人家干嘛？人家还有家庭的。香港不是买方市场，有很多工作香港那边其实是招不到人的。而且我觉得这个真的是对员工是完全的不尊重。其实作为一个那么大的一个企业啊，你去把那个心思放在怎么去规避你自己的风险，规避那个员工的成本，你倒不如把这个心思做好你自己的产品。不要把现在内地有一些我真的觉得看不过眼的一种职场文化不要带到香港，特别是这种大企业，你作为大企业你还带头这样去搞这些有的没的，你真的把心思想好怎么做好你员工的发展，你的产品。香港又怎么样？现如今的香港不是一样也要爱党爱国？现如今的香港不是一样也要学习我们总书记伟大的光辉思想？
所以说在香港招工一样也要有年龄歧视，这是再正常不过的事情。我们伟大的祖国为什么要收回香港？我们伟大的祖国为什么要武统台湾？说白了，就是想让你们享受与大陆同胞同等的待遇。谢谢大家，喜欢影片的话点赞关注，下次再见。养狗是为了看门，养牛呢是为了耕田，养猪是为了吃肉，养鸡是为了下蛋。你说花那么多钱养着你们，你摸着良心想一想，就你干那点事儿，你连畜生都不如。